公路，我有机会追到，我看到火车头了，快快快快快快快！啊，接电时光。好了，各位观众，今天我们继续来我们的极限竞速地平线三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我们现在呢要先前往我们的第二个嘉年华会那边，去了那边应该会解开比较多地方哦、嗯，所以我先直接去那边，待会我们再来解故事的部分。来吧，直接冲吧！我从此就爱上了这一台车子了，真的是超级的快。哦，第二个好漂亮哦！第二个嘉年华跟我们的差好多、哦，旁边就是沙滩呢，耶！冲浪者天堂是不是？我们到。Yes, we got it。好，我们再建筑一下我们的第二个嘉年华场地。太帅了，格林赛德！哇哦，很久没看到这个景象了，在我们一开始进来的时候才有这个。谢谢 IKK， 谢谢。等级一，它好像每到一个点，你可以开一台车啊，都免费的，先选一台好，我看哪一台的马力比较好，看哪一台比较贵好，我们哪一台就买哪一台。这台比较贵，13万，好不好？就先这一台啦，来个粉红 Pinky 好了，好不好？对吧 ？Pinky， 我的最爱。OK， 我们不用看了。OK， 解锁了，然后这边又有一些新的这个事件可以解了。我现在就是因为雪山还没解开，不然我超想要跑雪山的。到了，好吧，我们来比这关了。地平线景观赛道，地平线景观赛道 ，Go！ 来吧，这里有分几种，这些霍威廷三圈，有法拉利的，哦，这十圈太多，我们这个就好了，一样开我们的豆腐车。这台 A8 看起来就是很帅， Go Go Go， 加油我的三位团员们，我们要先吃得点，好不好？有了昨天外国人的洗礼，应该今天会比较厉害一点。又撞又撞又撞，轨道车又来了。超滑，要控制你的尾速。哎，终点再环一个道就到了，就是环岛赛了。别！哦，7788，不要久，拜托第一名，拜托。我错过了，倒转。啊，我错过了，妈呀！来，看吧，刚甩得太内侧了。马自达阿萨奇，好，我也再考虑买一下。后面都追来，我还在那边撞。加油啊！不要让后面的超过啊！我们目前是第一名啊！OK。就是这样。赛车很好玩啦、啊，耶、yeah! 啊！还有啊，还有，糟糕，要撞树！再努力！帅！继续的甩。又要一圈哦，这么多、哦，三圈呢！糟糕，我又没过点了。巴库！甩过头，没过头真的麻烦了。对，要配合，但是有时候你知道那个，他那个，就算我已经刹车了，你知道吗？速度太快了，还是没办法瞬间就过了。麻烦，但是我们就慢慢练了，练习惯。因为真的你这样很慢呢，你转弯的时候如果想要甩尾的话，还蛮不容易的。GTR 暂时还没，因为我不喜欢它的外形。没关系，我们还是跑第一名的，还可以的。可以快啦，第三圈啦，旁边有车要过了。第三圈，
又撞了，又撞了。啊、哦，有了，这个弧线就漂亮了，好吧？这个弧线就漂亮了。加油啊！不要停下来，拜托拜托！后面拽了，后面拽了。又轨道车，又轨道车了。糟糕，糟糕，糟糕！我听到引擎声了，我听到引擎声了。走、哦，这个弯呢不太啊啊是啊，来把狗把狗把狗金手指，金手指可以惯性甩尾吗？什么叫惯性甩尾啊？R35蛮帅的、哦，我不知道有没有R35、欸，应该有吧。OK OK， 插到尾巴而已，插到尾巴。蓝宝坚尼77，哎，好像有、哦，好像有有、哦。我刹车全踩啊，真的，我刹车全踩了、啊，真的。第一名。我显卡是980。苏宝 Impreza， 好。我刚刚有跟那个 EVO 那个拼过一次，然后又可以抽了 Range Rover SVR。哎呦，哎呦喂啊，又是钱，70000块，很帅吧？开始学不用金手指，有啦，我们玩线上就不行了。有新的耶，小嘉年华。OK。啊，那个是火车关卡，对不对？好吧，我们再来拼一下，变赛 ，Let's go。有小道消息，不仅有哦，可以找新车了，可以找新车了。我有蓝宝坚尼，我有。好。OK， 走吧，我们先去解前面那个啦哈、哦。我们把这一个火车的过完，到了赛车报名，加入赛事运货火车来了。我们要开的这台是雪佛兰的，是不是？来了来了，火车 is coming， 好酷哦！等一下跟火车比赛了，开始比赛，直接比赛。你最好在火车通过前先通过那里，希望我们可以一次就过，不要用到金手指。Come on, let's go！ 火车也太快了吧！哇塞，火车好快！路，来来来，我们先走，先走哈，应该有机会。现在来到170的速度了，来到170的速度了，不要乱甩，我怕一次没有过。来了，飞坡，飞坡。飞吧，呜呼 ，slow motion， 帅耶！哦，他载好多那种瑞克箱啊。OK， go， 小心，小心，小心，小心。距离火车呢？火车又过了，为什么我们要走这种这么蜿蜒的路？快呀、啊，我们快追过火车头了。前面400多公尺警察点、欸，这台好稳哦，这台转弯不太会滑哎。因为它也不快嘛，还是怎样？我 OK， 火车在上面，我们过山洞了。再走，再走，继续的跑，继续奔跑着。有吗？有吗？现在火车比我们领先呢，好多、哦。糟糕，我要走沙地了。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一个队，一个队，要飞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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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啊、歪了歪了歪了，我歪了，糟糕糟糕，这次不没过了，我输了，我糟糕，我警察很在前面，惨了惨了，啊难难难，快哦快哦，这样他还来得及吗？他已经到我那个前面那个点了、欸，
刚没有飞过，他现在过山洞了。Okay, let's go, let's go. 加油，加油，加油！感觉追不太到了，加油！不可以重新吗？好像不行了，除非等那个游戏结束才可以重新。输了，火车，火车，哎，还有机会吗？我们还有机会吗？结束在 1.7 公里，可是火车离我还是遥遥的领先啊 ！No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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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！ 雪佛兰加油，雪佛兰加油！有慢慢在拉近了，有慢慢在拉近了。剩下的公路我有机会追到，我看到火车头了！快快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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有了有了，应该赶得上，应该赶得上 ！Come on， 还是行的。OK OK。好啦，也是赢了，也是赢了。你太早到了 ，OK， 还是过了，还是过了。哇，紧要关头还是过了。啊、哦，谢谢谢谢。虽然我们没有漂亮的赢过，但是起码还是过了。接下来要再回去啊、哦，要再回去我们的这个游客用的升级。哎呦，可以升三级了，太好了，又可以签约了。那各位观众，帮我们现在把车子找一找，然后就先收台了，好不好？把车子找一找 ，Go。车船一体啊！来了，哎，来到香蕉园了。来，到底藏在哪里呢？这里这么广阔，我能找得到吗？导航，哦，导航会直接带我去，是不是？哦，宝物，这个啊，有了，有了，有了。哦，找到了，找到了，谢谢，谢谢。哦，这太难找了吧？有了。OK， 看看是什么车。Ready？ 对的。OK， 我们就是左边这一位。哇，老车哎、欸。Oh, it's beautiful. Beautiful. Well, I mean, you know, it's a bit covered in mud and slime and whatever that. 车库的房间。Oh, boss, that is a Ferrari Dino under there. 找到了，找到了。我用导航好快，一瞬间就找到了。耶、yeah, ，这样就多一台，对不对？正在复原，所以等好的时候，哦，那台是法拉利啊，是不是？不知道他刚打什么，忘记了。好吧，没关系，反正就多得一台车子，太好了。好了，各位观众，先玩到这边了，先玩到这边，好不好？那我们就下次再来直播这个《地平线三》了，真的很好玩，好不好？不管你是要玩故事、玩线上呢，都相当的有趣，而且跟朋友尬更好玩。但是我的雪山还没开启，雪山到底什么时候才会开启啊？不知道什么时候才可以甩尾，好不好？感谢大家收看我们今天的地平线直播。如果喜欢影片，记得帮我们赞、订阅、随时分享、追踪我们的牌。我们下次再会喽！啊，是法拉利是不是？法拉利啊 ，OK OK， 大家拜拜喽！